早起聊了有从事早起的股民有钱赚。大家好，欢迎收看股市杨威，我是苏维元。每天早上八点钟告诉您赚钱的商机在哪里。好，今天是礼拜一，好，大家都起了个大早。那在准时八点的时候收看威老师的节目。那我们当然会跟各位讲很多领先市场的资讯，很多大家所想知道的讯息，你想知道的股票的一个标股在什么地方。就如同各位投资朋友，你想一下，其实如果礼拜五你有看美国的股市，你会觉得有一点点开始干嘛？开始有一点点担心，开始有一点点害怕。为什么呢？投资朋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卡。来，礼拜五晚上的一个美国股市，它发生了什么样的状况呢？我们来看一下哦，分别针对道琼工业指数、纳斯达克以及呢这个费城半导体，我们来看一下。道琼工业指数在礼拜五的晚上上涨了60点，哎，看起来还 OK 啊，没太大问题，对不对？那问题啊出在哪里？问题出在哪里？来，纳斯达克跌了多少？55点。费城半导体跌了比较多，来，你注意看哦，跌了多少？跌了130点，跌了 2.91%。哇，那大家开始担心啦、啊。魏老师啊，这跌了 2.91% 有没有关系啊？我跟各位讲，没有什么太大关系。你说老师真的假的？为什么没有太大关系？来，我先给各位看一下礼拜五晚上台指期的夜盘。好、哦，这是礼拜五晚上台指期的夜盘，有没有跌？没有跌呢，还涨呢，还涨呢。那到底问题出在哪里？问题出在什么？有一只股票在跌，哪一只股票？那一只股票叫做 Intel。Intel 在礼拜五的美国股市当中跌了 11.91%， 跌了 11.91%， 所以呢它让这个整个费城半导体甚至纳斯达克呈现了一个拖累的状况。其他相关的个股啊其实没有什么太大跌，就是涨跌互现这样而已，我就不特别说明。重点就在这次股票，为什么礼拜五，各位记得吗？礼拜五联电跌了 4.81%， 你看跌了 4.81%， 这是联电2303的联电。为什么？因为 Intel 的盘后公告的财测不佳，它公告的财报 EPS 是 0.13 元，市场上面估计是 0.34 元，差很多。你估 0.34， 结果你公布出来是 0.13， 比市场预估的衰退了 67%， 那当然干嘛？当然是利空啊，所以利空先跌，而且毛利率本来市场是估 45.5%， 结果呢你公告说是 44.5%， 其实啊也是不符合市场预期。所以你注意看到投票，毛利率不符合市场预期吗？还有什么？还有它的一个什么 EPS 更是大幅度远低于市场的预期，所以大家会担心你是不是有什么状况。所以呢市场上面先让它跌了 11%，所以联电是被拖累。为什么？大家看到这个新闻嘛，因为礼拜五联电算是有利多，结果跌，你会觉得很纳闷啊。但是我跟各位讲，这个反而联电很有可能会是一个好买点。为什么？你看哦，联电跟 Intel 合作要布局什么12奈米啊，12奈米。好，你看12奈米，然后呢，这个从2027年开始，在 Intel 的亚利桑那州的三座工厂开始生产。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哦，这个联电已经跨入到美国市场。好，你注意看，我怎么跟各位解哦？我解的方跟别人不太一样。Intel 往下跌，对不对？那联电，我跟各位讲，长线来说是一个利多，因为对于联电来讲，它不用投入大笔的资金，我就可以在美国有新的晶圆厂的据点，而且是三座，哎，亚利桑那州。就是台积电的边啊，台积电旁边，台积电不是在凤凰城那个亚利桑那州设厂吗？都是沙漠嘛，那个地方，哦，大家戏称都是沙漠，那边连卖珍珠奶茶都卖很贵啊，哦对，哦你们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啊，哦连卖珍奶都很贵啊，那个地方联电其实啊，他要去投，我跟各位讲，他这个是好处多多啊，为什么？台积电花了多少钱，好几十兆在那边要设厂，然后还被刁难。对，还有什么文化的问题啊？拜登要补助不补助？现在要补助了啦，要补助又补助很少。那联电是什么？坐拥这个渔翁之利啊，什么都不用做，对不对？你就可以用 Intel 的厂，你就用 Intel 的厂啊，而且是三座。
所以呢，对于不用投入大笔资金，它可以在美国新增据点，其实长线上面是一个利多。哦，我先跟各位解这个东西，因为它只要再次啊突破50.5块、50.5块就有机会再转强。因为重点是什么？联电是被这个消息拖累，大家想说啊，你联电跟 Intel 是联动的，但是你想嘛 ，Intel 这一季财报差，下一季不见得会差嘛。等 Intel 慢慢止稳之后，联电随时就会往上涨了，所以它的一个往上突破点大概在50.5元。哦，我先跟各位讲，来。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礼拜台股当中的一个什么形势力？为什么今天已经是多少？来，今天是礼拜一嘛？我们看一下哈，今天在这里，好，今天在这里。那再来礼拜二跟礼拜三，哦，就是到1月31号，再来2月1号有两件重要事情哦。2月1号是 Fed 的一个美国联利率决策会议，然后呢，礼拜五二月二号是美国非农就业报告。再来，2月5号就封关了。好，我先把形势力给各位看得很清楚。2月5号就封关了，所以这个礼拜一定会震，看到没有？之前上18000，我也先跟各位讲，而且我说农历年前就讲，我特别一直讲，对不对？来，看到没有？我再给各位看一遍。好，我特别一直讲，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大盘哦。我跟各位讲什么？农历年前会看到18000，有没有看到？是不是看到18000？那18000能不能够撑到农历年封关？这个有难度。我先跟各位讲，我们的预测几乎完全都正确的。从前面这里，我跟各位讲会跌，是不是跌下来？跌下来，我跟你讲这里会反弹，有没有大幅度反弹？我特别一直跟各位讲嘛，对不对？哦，我就想到这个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给所有中视的观众朋友，对不对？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对，早上听我唱一下歌，醒一下啊，好不好？哦，行情还是什么相当的重要，你应该怎么操作？各位投票，我们大盘都跟各位解释的非常清楚，每一波的行情，每一波的转折，所以到现在，我告诉各位投票，来，18000能不能够撑到封关有难度，但是不见得会大跌。现在是什么个股表现机会很高？因为你去看嘛，礼拜四就是 Fed 联准会会议，礼拜五就要公布非农就业数据，再来下个礼拜一就要封关，你要它往前大涨，这个难度很高嘛。加上美国股市表现没有特别好啊，所以很合理，我们可以跟各位推断，对这个大盘要在冲18000封关之前要站得很稳，有难度，但是不见得会大跌。为什么？你看一下，这一次我们台股封关休市的时间比较短，从2月6号一路到什么？到2月14号情人节当天呐、啊。哦，不知道你情人节，先提醒大家，你情人节礼物先准备好了。好，2月14号台北股市封关的最后一天，2月15号台北股市开盘。那你注意哦，2月13号，来，我用蓝色给各位看了。2月13号是美国要公布 CPI。所以其实中间有很多市场上面在想的变数，会导致什么？导致大笔的所谓法人资金会开始 parking， 会开始停下来。法人前外资前面一波卖了这么多，最近又回补这么多，买的差不多会停下来。所以呢，现在你要做的事情是什么？布局比较低档的，布局被低估的，布局被错杀的，像联电就是。哦，我讲得很清楚，懂没有？这样懂我意思吗？这样懂我意思吗？再来，黄仁勋啊，哦，之前刚离开台湾嘛，他现在报名牌、啊，说九档有潜力的公司，包含什么？台积电、广达、伟创、技嘉、鸿海、维新，然后细品，就是日月光旗下细品、华硕、联发科等等。那当然，这个当然很明显的都是 AI 股，很明显的都是科技股。这也是吴彦老师一直跟各位讲，你现在行情的重点就在这里啊。可是这些股票。随时都可以再买吗？不是，我先跟各位强调，有一些股票是买点到了，有一些股票买点已经过了，过了、哦，我再讲一遍，已经过了、哦。来，什么股票已经过了？我等一下会跟各位讲。再来什么？美国拜登政府，因为啊，各位他们也要选举啊，拜登政府要宣扬他的什么政绩啊，所以呢，赶着什么？赶着赶快，哎，美国晶片法案赶快给你补助，对，台积电、Intel 都开始要补助了嘛。
包含像美光等等，所以我跟各位讲 ，Intel 这几天又会因为利多又稍微涨回去，因为美国拜登要补助它，当然它补助一定会比台积电多，这没办法哦，这个人不清土腥嘛，对不对？肥嘴不落外人田嘛，一定是这样子，一定是这样，它一定会补助比较多，所以它补助比较多的情况之下 ，Intel 你说它会不会涨回去？会，它会涨回去之后，联电会不会涨回去？会，这逻辑你要很清楚，而且现在联电的本益比是9倍，只有9倍哦。不是29倍哦，更不是39倍哦，是9倍哦，不是9倍，好不好？9倍，好不好？先跟各位讲，所以这些所谓的补助法案，哦，是晶片531晶片法案的一部分啊。不管怎么样，就是要补助了嘛，拜登已经要补了嘛，对。再来，我们台湾2024年台晶院预估啊， 2024 年的经济成长率是 3.15%， 2023年那个时候估多少？ 2.58， 所以有没有成长？会成长。台湾的经济成长率会成长，从 3.15 从 2.58 提升到 3.15 嘛，所以这答案很明显，景气没有衰退。 OK， 好，这样懂我意思吗？来，所以你看这几档股票，我今天要跟大家讲什么？广达、伟创、技嘉、台药双红，各位，这几档股票你有没有发觉一件事情？我先给你看 K 线，联电刚刚讲过嘛，你看广达，我就跟各位讲，有些股票买点已经过了嘛，前面这里你就应该买，不是到了260才买。我前几天节目不是特别特别特别，对，又要上特别第二个特别，你特别跟你讲什么？你有没有发觉你前几天才去买广达的是赚不到钱的，算盘打一打赚不到钱，现在变成赔钱，有没有？现在变成亏钱，为什么？礼拜五是不是又压回？再来，技嘉也是嘛，这一根长红棒哦，你才去追，单纯就技术分析这边你才会去追嘛。所以在299，哎，短线怎么又套了？还有台药，哎，这个更夸张哎，看到没有？从140已经回补到这个缺口了，连续四根黑 K 跌下来，很多投资朋友都很担心啊。CCL 印刷电路板，再来3324的双红，很多投资朋友很担心啊，也是很多人在这一根红棒说，哇，这个红棒太漂亮了，对不对？一定要买，不买啊，对不起自己。你今天买，发现你对不起你自己的钱了、啊。哎、欸，对啊，对不对？你这边买，现在剩356，所以我跟各位讲，买任何股票你要三思，不止三思啊，四思、五思、六思啊，不是涨很多了才去追。哦，这边涨很多了、啊，388.5，然后全部都利多才去追。里面的多空关，里面有一些什么突破哪里会转强？你各位你注意看，我等一下有时间会讲。哦，啊，没时间你就先用看的，有没有？台药130，技嘉293。广达250，我现在要跟你讲这个啦。我要跟你讲这个。这五档股票，广达、伟创、技嘉、台药双红，多空的关键价在哪里？为什么这个多空关键价重要？因为它会告诉你它最重要的支撑在哪里，因为它在继续跌，跌到哪里是加码点。你空手的想要在这个地方买的，你要等到多空关键价。为什么？因为那个是法人的成本，因为那个是大户的成本跟支撑在那个地方。所以啊，有一句话不是叫做与神同行吗？对，你要跟神同行啊，对不对？哦，我也不敢说我是什么股神，对不对？那个太夸张嘛，对不对？哦，当然有人自称啊，我不管了、啊，反正呢、啊，我跟各位讲，多空关键价在哪里？看到没有？这五档股票，我先让各位来做，把这个资料送给大家。那怎么送给大家？请你加入我们的 Light 账号在下面哦，小老鼠。more 888，小老鼠 more 888，请各位输入这个账号哦，记得前面小老鼠不能省略，因为我们有一些投资好朋友后来又打电话进来问，就说哎、欸，老师我为什么加不进你的这个 light 啊？那很简单，是因为你忘记输入那个小老鼠哦。你们看有没有看到前面有个小老鼠？小老鼠要做输入，然后呢 more 888，或者是你现在手机可以拿起来，就是把那个拍照功能打开，扫描画面这个 QR code。哦、把它扫描也可以，扫描起来你就可以加入到我们的 Light。加入到我们 Light 之后呢，点选我们的首页，右上角有一个首页，点进去你就可以来看到这份资料。广达、伟创、技嘉、台药双红的多空关键价在什么地方？这个真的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这个对于你接下来行情操作，你手上有的我到底什么时候要再干嘛？要再买进，这是重点。如果你是空手的，你想要切入这些股票的，这些股票都是好股票，绝对没有问题。但是买点不对，各位投资朋友，你就是会亏钱。你注意看有没有广达买点不对嘛？对不对？
你不要每次等到黄仁勋来，黄仁勋来就是高点嘛。我这样讲是不好意思啊，可是你有没有发觉每次都这样，他会喷两天之后就见高点，然后又修正好长一段时间，然后辉达一直在创新高。哎、欸，对啊，对不对？黄仁勋来，他说我辉达是你创新高啊，但是广达其他的就是涨两天啊。你有没有注意到这个现象？每次皮衣男哦，赵元皮衣男来台湾就是涨两天，然后就见高点。那你这一次，我不知道，投票你为什么每一次都会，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我再问各位一个问题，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为什么你每一次都会追在高点？为什么？这里明明就是很好的买点，前面明明就是啊，它也是三位一体的股票啊，毛利率跳升 ，EPS 跳升都不错啊，那你前面为什么不买啊？因为没有大涨。这里呢，哎呀，你才想要大买，这里呢才想要大幅度买进，结果连续四根黑 K， 哇！我跟各位讲。对，所以你一定要认真的思考一个问题：为什么你每一次 AI 股票都会追高？明明就是好股票，结果你变成亏钱，结果你变成深度套牢。这个道理你一定要想通，哦，好不好？你要在比较漂亮的位置点买。你看广达，我跟各位讲，短线筹码比较乱，需要时间化解空间。哦，就算外资啊调高目标价，调到299啊，现在在242嘛，那你也不要被外资目标价看到，你就觉得。哎，一定会到。我跟各位讲，不见得哈。外资目标价到的几率也是不高啊，它的成功率也没有很高啊，所以你要注意看哦。外资目标价299，那当然原则上你要听我的。第一个，广达要再涨，要突破250啦，哦，它要突破250，它才有机会再往上攻，不然你就往下看多空关键价，它的成本在哪里？哦，再来，我们再看技嘉也是，技嘉一样是 AI 伺服器嘛。对不对？他的旗下技刚跟辉达合作相当的密切，加上什么技嘉还有 AIPC， 因为技嘉也有笔电嘛，所以呢，他有电竞也有笔电，所以他也有 AIPC， 所以接下来什么 AIPC 伺服器他都有，技嘉算是产品线最广的，好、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他的跌幅相对比较少一点，对，跌幅比较少，但是你也要突破293才会再度转强，那支撑你就看多空关键价。多空关键价在哪里？那就是请各位 来拿到我们这份资料。台药 PCB 哦，铜箔基板 CCL 是 AI 伺服器里面绝对必备的。也就是说，你 AI 伺服器里面要用到 PCB 里面呢，就是一定要用到铜箔基板。铜箔基板用什么？负责导电跟支撑这个电路板，要突破 130.5 才会再度转强。今天礼拜五收多少？收 126.5。他没有突破这个价位之前，短线上面都不容易转强。我先讲，双红也是嘛，散热、笔电、伺服器、哦、VGA 显卡等等的应用，四月起，他的一个美系的一个云端客户会开始拉货，突破373才会再度的转强。所以你这些行情，各位朋友们，你要去注意看，广达、伟创、技嘉、台药、双红，他们的多空关键价在什么地方？投票要好好的留意，先来做索取。怎么样索取？请各位输入我们账号小老鼠 MO888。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好，各位投票，早餐吃了没？哎、欸，老师你怎么问我早餐吃了没？早餐呢，一般都会吃稀饭、哦、我比较喜欢吃稀饭配肉松啊。为什么要配肉松？来，我给各位看一张图卡。好、哦，来，我们来看一下新东洋肉松跟。广达香肉松一来一回差很多，懂没有？一档叫东洋，一档叫广达，对不对？我叫它新东洋肉松，另外一档叫广达香肉松，懂没有？差在哪里？股价差很多啊！来，各位投票，你看一下前面这一档，左边左手边这一档叫做东洋1319的东洋，你看一路喷出啊，是不是一路喷出，一路向北？我一路向北。对不对？我一路向北，对不对？一路往上涨，来，你看，东洋起涨点进场大赚，法人大买，目标价还没到，持股续报。但是如果你手上是广达呢？哎，这两天才追高的，我说真的，现在会觉得，当初怎么会这样做这样的决定呢？各位投票，所以一样都肉松嘛，但是开玩笑啊，一个是车用啦，啊，一个是 AI 伺服器，这是不一样啦吼。只是开个玩笑啦，让你比较有印象啦。这个中间你看差异差很多，不，我的意思不是广达不好，而是你的买点一定要对，买点一定要对。有时候其实你去想一件事，有时候你需要的不见得是那种
涨停涨停连续涨停那种标股，你不见得需要，你需要是在一档对的股票买，在对的点买进，让你赚到钱，这样子就足以，这样已足以。大家常在想，有句话叫有一首诗啊，前不见古人，后不见来者，念天地之悠悠，独怆然而涕下。你看到这张图，你可能就有这种 feel 啊。老师，我那当初时吼，买东洋的好啊，卖买广达。我们就有一个林大哥就这样子，当初他刚入会的时候，在这里嘛，他跟我说他去买了广达，我说你赶快去换东洋。他今天真的很感谢我，他当初买在260，没有260，256啦。隔天我请他说，你真的忍痛亏一点点，你把它换掉，你把它卖掉，全部就换1319东洋，都是肉松，结果不一样。你看一路从77块涨到88块。他避掉了这个亏损，赚到了这个价差。你说东洋是飙到不能再飙股票，其实也没有，跟我们之前那些股票其实没有那么强嘛。但是有没有可以让你赚到钱？他量又够，基本面又好，我相信投资朋友要的其实就是这样子，要的不多嘛，要的就是希望说我能够在这些股票赚到钱。好，所以我们怎么选？坚持三位体，这我每天跟你讲嘛。毛利率跳升 ，EPS 成长，营收要大升，这个都是重点在这里。你要怎么样把自己调整成一手好牌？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哦。来，所以广达、伟创、技嘉、台药、双红，你再看一看这些股票，投票它的突破转强价我都写给你看的，我也不藏私。对，我相信大家是我的粉丝，我也不藏私，我会给你看，我都写在上面，你自己可以看。哦，时间不够，我没办法再念。技嘉、台药。双红都写，但是支撑你就一定要来看这份资料，因为支撑就是多空关键价。你如果是空手的，想这个地方买进的，你先不要轻举妄动，你等它来到多空关键价，法人大户就全部重兵集结压在这个地方，你当然这边再来买啊，你跟法人同行嘛，与神同行嘛，那不是比较好吗？而不是干嘛自己去摸底，自己去猜底，有时候会被烫到啊。哦，有时候会被烫到啊！你应该要这样子做操作。那如果你手上有的，当然这个地方叫你砍，老师我不甘吗？对，我也不甘吗？我也舍不得啊！如果是我的话，所以我才特别跟各位讲这份资料。等到它到了这个多空关键，你可以再逢低伺机加嘛。成本一个 balance 一个平衡之后，一个反弹，你就可能就变赚钱了。哦，所以我先跟各位报告。这五档股票，每一个股票都是一个价，一个多空关键价。这是我经过精算，投票。我每天早上那么早起来，凌晨4点，有一句话对 ，NBA 的球星 Kobe Bryant 不是说，我凌晨4点看美国洛杉矶的这个所谓景色。我每天早上都4点看台北的景色啊。我们所算出来的这个资料真的非常非常重要，跟大家来做个报告。有任何需求，欢迎大家直接来做索取，一手好牌不赢也难。我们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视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